前进一个单位会下降1.5，就是3/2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时候 y 应该要写成什么？负1.5。哎，是要写正的还是写负的？负的。写正的就会是跟刚才一样，它会上升，对不对？可是我现在是下降 ，x 增加1的时候 ，y 是减少多少？3/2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时候 y 应该要写成负的多少？3/2的什么 x， 然后再加上，同学你知道加上什么？加上负3嘛。国中应该是这样学吧？一开始接触这个东西的时候，你的概念应该是先从这个地方想讲。他常常讲过，就是直接带点。他说哦，你解联力啊，这样就出来了。没有，国中应该要先从这边开始。然后现在同学，我让你感受一件事情哦，感受什么事情呢？你告诉我，这个 x 前面的这个系数啊，这个2/3，这个系数如果是正的，这个直线它会是什么方向？从左下往右上。对不对？那这个直线，它前面这个系数如果是负的，来，你看这一条直线会往哪里走？往下走，对不对？而且你发现哦，来，同学问你，如果这个系数是正的，而且这个系数如果越大的话，这条直线会越倾斜，斜的越厉害，对不对？那这条直线如果是这个系数如果是负的，这条直线会这样走，对不对？会这样走。那如果负的越多，同学你知道负的越多？哎，这要怎么讲？怎么讲？越小吗？负的越多哈，来，我这样讲哦。越小吗？我这边哦，画这个图哈，好，这个把它讲的再更清楚一点，因为这个是国中有教哦。来，这一条线哦，这叫 y 等于 x， 好，你画上去，好，我画它一部分的就好。然后这一个来，这个叫 y 等于2x。那我们画这个方向的哦，这个方向这一条叫做 y 等于负 x， 然后来这一条叫做 y 等于负 2x， 等于负 2x。好，来，我先等你，给你画。好，一起。我靠，这个我就。等你哦。我们这个要慢慢讲，高一上要先建立这种直观的情感，然后后面才开始带斜率的定义。我现在斜率的定义其实还没有出来。我有讲到斜率的规定吗？还没有，完全都还没有，对不对？那时候后面才要讲。等到你高二，你就会知道斜率这种东西哦，又可以被取代掉，会被什么东西取代掉？你知道吗？向量。我们高二学向量。以前学的那些斜率很多你都可以放掉，因为向量真的太厉害了。好，来，那这边哦，来，同学你看哦，我先解释一下，同学你看这边，这个 x 前面的系数，它会影响这条直线的倾斜程度，所以这个系数哦，我们数学上把它称为这条直线的什么东西？斜率。来，请写上去，这个 x 前面的系数，我们把它称为叫做斜率。斜率英文叫 slope，S L O P E， 好，来写上去哦。好 ，x 前面的这个系数我们称为直线的斜率，它会影响这条直线的倾斜程度。这个系数如果是正的，这个图形会从左下往右上跑；这个系数如果是负的，它会从左上往右下跑。听懂我的意思吗？可以哈。好，这叫斜率哦。那我再问你哦，同学，这个2，来，我问你，你知道这个2叫什么？它跟 y 轴的交点，对不对？那跟 y 轴的交点，这个 y 坐标，我之前讲过，这个称为这一条直线的什么 y 截距。y 截距哦，这个叫 y 截距。那我可不可以问同学哦，这个 y 截距啊，这个数字哦 ，y 等于 x 加 b 的这个 b 啊，其实指的是它的 y 截距嘛，它跟 y 轴的交点那个 y 坐标。请问这个 b 哦，同学我问你，一定是正的吗？不一定，像这个地方，这个 b 可能是负的嘛？那我问你，这个 b 有没有可能是0？有可能，如果它通过什么点？原点的话，是不是这个 b 就是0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截距，请注意哦，这个截距它本身
并没有距离的概念。这个截距其实它是一个什么？它是一个坐标，写上去。截距其实它是坐标，截距是坐标，不是距离，请不要误解它。截距它本身是一个坐标，所以截距可以是正的，也可以是负的，当然截距也可以是什么？也可以是零。请注意哦，我现在开始讲这些观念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问你，当这个截距啊，也就是这个 v 产生变化的时候，如果我的斜率 a 是固定，我让这个 v 开始去产生变化，你觉得这一条线它会怎么移动？它会往上移或者往下移。简单来讲，这个斜率这个 a， 它会控制这条直线的倾斜程度。那这个 v 叫做 y 截距 ，y 截距会控制这条直线的什么移动？上下移动。你听懂吗？下给你，这个 y 截距这个 v 哦，它会控制这条直线的上下移动。懂吗？好，斜率跟截距会控制这条直线的一些特征。Understand？ 了吗？好，那现在同学，那继续看这里。Hello， 来看这边。有没有人觉得讲这个很无聊？其实这国中哦，国中的吧？对，好，来，同学我问你哦，这一条直线叫 y 等于 x， 这条直线叫 y 等于2x， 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都是什么？斜率都是正的，而且越倾斜的话，来告诉我，越倾斜的话，这个斜率会越来越大。好，写上去。越倾斜的话，这个斜率哦会从小变大。好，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会变大。然后再来哦，这个方向的直线，你看这一条叫 y 等于负 x， 它的倾斜程度是负1。什么叫倾斜程度是负1 ？x 增加1，y 会怎么样？减少1单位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都是负的。好，斜率都是负的，而且越倾斜的话，来，你告诉我，越倾斜的话，斜率会越怎么样？你看我这边，看我这边 ，hello， 再一次哦。同学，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是正的，越倾斜正的越多，这个直线的斜率就越大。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是负的，越倾斜它会负的越多，负的越多其实它会越小。你懂我在讲什么吗？知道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地方它会从大哦变成什么？变成小哦。越倾斜负的越多，实际上它斜率是越小。干嘛要看这些工厂？所以啊，像以前啊，我在考试的时候，我很喜欢考一个是非题哦。这个是非题把它写在旁边，来写一个考你。对。来，请写一个考你啊。我问你说，直线如果越斜的话，直线如果越倾斜，则斜率越大。这个东西你考你写在旁边。如果这个东西是一个是非题跟问你对不对？直线如果越倾斜，代表它斜率越大。你觉得这句话讲起来对还是错？我应该很差，一定是差，一定是差，不然你干嘛出这一题？对还是错？错，为什么？因为负1大。你看，如果你斜率是负的，越倾斜，它负的比较多，这时候斜率反而越怎么样？越小。所以我现在要讲一个重要的事情哦，同学，这句话要怎么改才会变成对的？斜率直线如果越斜的话，什么东西应该越大？应该是斜率的绝对值越大。你把它写上去，你听懂我在讲什么吗？如果这句话我要让它可以打圈的话，什么地方要改？应该要改成斜率的绝对值越大。改成这样子，这一个就要打O，它就对了。了哦，好，等你写一下哦，写一下。斜率的绝对值越大，好，应该要这样做更正才对。好没？好哦。好的话，来最后这里我再讲两个东西。
西了，我们今天的课就要结束了。来这里写一个3，我知道你们想要读国文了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国文小事。对啊，反正读一失望。那个小师大就可以了。就吴安老师，是个好人。是个好人。不过他这2年他的教学方式好像有一点改变，他现在好像很喜欢教学生自己回家看，然后反正就是好像很少上课，都叫学生自己弄。年纪大了，香港好像叫什么学师达人，不知道什么东西啊？那是什么？更年期。更年期。这样的教育方法。来，同学，我问你哦，这个没有关系啦，这个其实我们现在先直观哦。来，同学，水平线，来这个第3个写一下哈。水平线，同学你觉得它有没有斜率？没有。哎，是没有斜率吗？0叫做没有吗？有啊。不是哦，同学，水平线有没有斜率？有，水平线的斜率是什么？0。因为当 x 增加的时候 ，y 不会上升也不会下降。你听懂吗？直觉上来讲，你应该可以接受这件事。我还没有讲很数学的东西，但是你直觉上你应该可以接受这个事情哦。水平线有斜率，它的斜率是什么？0。然后再来，同学最后一种情况，当然就要研究，还有一种线没谈到，什么线？牵直线，好，不是垂直线哦，是牵直线。这很差在哪？来，牵直线啊，水平线跟牵直线。不是，我说牵直线和垂直差在哪？垂直啊什么？跟谁垂直？对不对？你懂那意思吗？来，牵直线，它的斜率，同学，牵直线的斜率怎么样？不存在。牵直线没有办法去定义它的斜率。好，这个之后会细讲，但是你现在先把这个结论我们先把它记下来。这跟你国中的基础有关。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是正的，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是负的，水平线的斜率是0，牵直线的斜率是不存在的。我们数学上没有办法去定义一条牵直线的斜率，这个东西是没有办法定义的。好，没有办法去对它做规定，因为它 x 根本就没有办法去看增加或减少。好，这个想法。然后最后来，我谈一个小问题。谈一个什么小问题呢？我擦掉这边，把这个擦掉。来 ，Hello， 我最后谈一下这个问题。这里写一个 key 哦。Hello， 这边。y 等于什么东西的 x， 再加上什么东西？好。现在问同学一件事情哦，来，所有人看这边 ，Hello， 我现在这一堂课我花很多时间帮你复习 ，y 等于什么 x 加上什么，对不对？来，同学我问你，在 x 前面的这个系数啊，这个称为叫做直线的什么？斜率。那这个三角形叫做 y 截距。前面这个东西会控制直线的倾斜程度，后面这个数字会控制直线的上下移动，听懂吗？所以如果我问你下面2个小问题，来，第一个问题 ，y 等于3x 加2，那我如果问你它的斜率一般来讲我们会用 m 来表示哈，我习惯是用 m。来，我问你它的斜率是谁？3，斜率就是3，x 增加1的时候 y 会跳上去3个单位嘛。好，那当然这个是废话，这个没什么好讲的，但是考试你要会的是，比如说 2x 减掉3倍的 y 加上7。等于0，对不对？同学，我问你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你可以说它叫直线方程式，你也可以把它看成所谓的线形函数。那不管是直线方程式还是线形函数，其实它总之是一条线。只要是一条线，除非它是牵直线，不然它一定有斜率。如果我问你它的斜率是谁，你觉得应该怎么做呢？很简单，想办法把这一条直线先把它画成什么样的形态？画成 y 等于什么 x 加什么的形态，所以你可以考虑先把负3y 怎么样移过去，3倍的 y 叫做2x 怎么样加上7，然后接下来做什么事情？把这个3怎么样除过去，3除过去，你就会发现 y 等于2/3的 x 再加上多少？7/3。那这个时候，有时候你用心算就可以，请你告诉我这一条直线的斜率叫做2/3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我要培养同学一个能力哦，我随便给你一条直线，你能不能在很短的时间之内马上看出它的斜率是多少？试试看。可以吗？试试看哦。会看。真的要试吗？试试看。7x 加2倍的 y 减3
这斜率是多少？负2分之7。对，负2分之7，对不对？这个同学你懂我意思，就这么简单。给一条直线，马上看出倾斜的程度。可以哈。好，谢谢各位同学，谢谢我们宏伟哈。宏伟，今天到这边就可以。